期待已久的音衰终于要在3月28号推出了。我知道很多玩家都还在观望，同时呢也有很多的疑问，比如是现阶段的游戏有什么可以玩，电脑跑不跑得动等等。到底这一款值不值得买呢？这次小游有幸成为媒体试玩之一，提前试玩了一段的时间。而以下的都是我在玩完后的个人感想，希望尽可能在这部影片里解答大家的疑问，大家可以当成是参考就好了。相信大家对音帅的印象就是非常逼真的游戏画面和强大的猎脸功能。进入角色创建界面后，你会看到超多的世界选项，保守估计有超过250项。而角色的年龄层会有儿童、青少年后期、青年、成年、中年和老年6个阶段。捏脸也很简单容易上手的，只要拉动面部的圆点就可以进行编辑。对我这一种猎角的手残党来说非常的友好。知晓了我想调哪里，只要点下去拉动就可以了。如果是追求更加详细的面部调整，就记得按下面的详细编辑，这样可以调整的圆点就会变得更多，能进行更详细的猎角。如果懒得自己设计，也可以在右上角的 Canvas 里下载其他玩家制作好的角色，再进行微调。无论是服装、房子、房间设计都可以下载到，简直就是懒人的福音啊！目前大家上传的都只有儿童到成人，想要玩中年和老年的就要下载后自行调整了。不想用模板的，也可以用脸部截取，把自己复制到游戏里。不过这项功能目前只有 iOS 的版本 ，Android 的话应该就要等官方更新了。而服装部分选择非常的多，从日常的穿搭到正式的礼服，甚至连配件，例如是手表、戒指、美甲等等都能自由搭配。衣服方面也能微调截边、颈线和袖子。不过暂时只支援默认的款式而已。而游戏里还加入了 AI 辅助的功能，只要输入一些关键字，系统就会自动生成独特的服装纹理。比如我输入皮革的英文 ，AI 就会自动生成这一项材质。虽然游戏里写着要英文才可以，但我试过打中文也是会给出差不多的东西。像是输入石头，得出来的结果是像沙的感觉。也可以上传自己的图案，制作独一无二的衣服。像是这一件就是自己上传的，厉害吧？而角色特征的方面，总共会有18种，比如拥有艺术家特质，但不喜欢跟人家聊天的，也会有喜欢展示领导才能，不过一生气会不爽很久的类型。而音帅的吸引之处，就是有在游戏里采用了 NVIDIA Ace 的技术，让 Source 不再是固定的 NPC， 而是拥有自主意识和个性的自卫角色。他们会根据环境和玩家的互动做出真实的反应，甚至会根据自己的经历调整未来的计划。而这项功能让玩家可以把游戏中的 NPC 升级，变成更贴近真人的 AI 角色。而这项技术要在设定里开启，开启以后界面上会多出一项功能，在这里可以用英文输入你角色的设定，甚至还能通过自由输入的文字直接影响他们的行为和生活目标。而系统的默认是，你知道这个世界是假的，自己不是人类，只是个 AI 而已。同时你也想让其他人知道這個想法，感覺有啲似22世紀殺人網絡嘅劇情。而為了驗證這項功能，我把自己的角色改成了喜歡跟人吵架和容易生氣的，結果設定沒多久，角色就跑去嘲諷其他同事，所以個性真的要小心選擇啊！而除了自己的角色外，還可以自由調整其他 NPC， 改變他們的想法和人生目標，只是觀察其他 NPC 的內心想法。而目前這項功能只是實驗性的階段，但代表着創建角色後能隨時改變角色的行為和性格，不用重新開一個新的角色了。而角色的技能方面，目前會有13種，能透過實踐和自我練習提升技能。比如是煮飯能提升烹飪的技能，升級以後除了會解鎖更多的食譜外，
生产出来的品质也会更加的稳定。像我的角色刚开始煮出来的品质都不太稳定，而煮多了就稳定在优秀的品质了。而家务能透过翻新、清洁和维修等累积经验，而等级高了，工作的速度也会增加。而一些特殊的技能，比如是画画、写程式、写作、创作音乐，都可以放到网上或是在手机的售真市场出售，而贩售的价格会因作品的品质而定。像我制作的这部0级的影片，因为获得良好的评价，能卖75块，以新手刚出道的影片来说，算是非常可观了。后来制作了一部4级的影片，虽然等级是高了，却因为品质不好，只能卖个30块而已。而画作这些实物就要放到修真市场上出售，让角色赚到一笔额外的收入。随着技能的等级越高，还能解锁更多角色互动的选项。而修真市场除了能出售二手物品外，还会提供外卖、购买烹饪的食材等的服务。家里太脏不想动手打扫的没关系，打给清洁阿姨帮你管理就好了。不到一阵子，桌上的灰尘都一扫而空，房子变得像新的一样。缺点是他会跑去听音乐，偷懒被我抓到了吧？在烹饪方面，个人认为适制度蛮高的，凝成一桌子的菜，真的会让人流口水。煮的是鱼，下锅的材质也会是鱼，不会说随便用菜去拌几下忽悠你。唯一搞不明白的就是为什么只有番茄是消耗品，其他的菜只要直接付钱做就好了。希望这一点会在之后改进吧。而出门肚子饿，除了可以去餐厅吃饭外，还能在路边的摊位和餐车吃饭，满足角色的饮食需求。而映射的建筑系统也提高了高自由度的创作空间。房子可以从零开始设计，动手绘画房子的结构和内部的装潢，或是直接套用游戏提供的模板。我是万万都没想到，除了房子以外，还会有系统预设的房间。左边选好房型，直接就能套用上去，马上改变整个风格。比如我想把现有的庭园改建成花园，选好以后直接贴像，觉得不好看的也能回到像一步。个人认为这项功能非常的实用。不满意的还可以在 Canvas 里下载其他玩家设计的，这边的选择很多，房子、房间和摆设都会有。而游戏还支援了 3D 打印的功能，你可以上传一张 2D 的图片，系统会自动将它转换成 3D 的模型，然后直接放入游戏里面。我自己也动手做了一个放在睡房，实际的操作真的只要一张图片就好，然后系统就会帮你处理细节，觉得不 OK 的可以让它重新再来，直到满意为止。现有的家具不符合的也可以制定款式，像是把喜欢的桌面和腿组合在一起，制作自己喜欢的家具，甚至能随时编辑程式，比如是天气花草树木、动物和装饰品等等，都可以随意调整哦。而走累了，还可以在路上放床睡觉，晚安啦，马卡巴卡。而这里的天气会分成3个等级，可以看到等级越高，影响的范围就越大。到了第3级，整个城镇都会是厚厚的雪，拍出来的胶片配上夜景，显得非常的梦幻。大厦的外墙也能上传喜欢的图片，还可以把网址贴上播放影片，模拟出广告外墙的效果。而树木和花朵都能制定叶子和树干的颜色，而最特别的是，可以设定城市的风化程度，调到最低的话，大厦的外墙和地板都生锈了，就连路过的汽车也会被灰尘覆盖。而除了能改变城镇的外观，还可以调整其他居民的幸福感，整个城镇的未来就掌握在你手上了。而在地图方面，目前会有以韩国城市为基础的道园、美国海滨城市极乐湾，以及制作中的印尼度假胜地为灵感的卡哈亚。而不同的地区都会有专属的职业，像是道园会有消防员和偶像，极乐湾有家具店、游乐园员工，而这些职业都可以在手机里直接面试，成功后会用短信通知你被录取了。觉得不适合的也可以随时离职。离职方面暂时没有什么特别的惩罚，只是职位会被重置而已。
所以大家可以安心的挑选自己喜欢的职业哦。而至于还在制作的卡哈亚地图，大概就要等到完成后才知道有什么特殊的职业了。每个地区除了会有不同的职业外，用来快速移动的公共交通工具也会以不同的方式呈现，像是极乐湾会有公车的系统，道园就则会有地铁的系统，当然也可以存钱买台车子。我自己是觉得方便了很多，不用每次出门都花时间跑到公车站，而车子的价格大概是1万到5万左右，买好了以后会马上送到家门口，回收、保养、洗车都不用花钱。打开地图，然后点开车到这里，角色就会自动上车开到目的地，非常的方便。当然想要享受驾驶乐趣的，也可以选择手动驾驶，出车祸还会刹车跟路人吵架哦。而角色每周都会在时间表里自动安排行程，比如是到广场里收看街头表演，或是到咖啡馆休闲过一天。不想有系统设定的，也可以手动安排，加入想要前往的地点，或是举办特别的活动。当到了指定时间，系统会在界面上弹出提示，角色拥有职业或是现有的人生出现变化的时候，系统也会自动帮你安排时间。而忘记自己是什么时候上班的，随时打开行程表看就好了。而角色的互动、情绪和个性都可能会引发不同的突发事件，比如会有陌生的小孩敲门说想要找朋友，但问题是家里明明只有我一个啊，哪来的朋友呢？结果聊着聊着真的成为了朋友，相识久了，对方还会送上礼物，通常都会是一些小摆设之类的。而 Source 也有着自己的人生意愿，取决于创角时的特征而定。比如是想要提升自己的经验看个爱情故事，而渴望想要过什么生活、个人爱好等等，也可以在所有的卡片里设定。当满足了所有的愿望后，会获得猫奖币。在商店里能直接买甜甜圈来满足所有的欲望和需求，比如有增加幸运的福运甜甜圈，快速增加技能的技能甜甜圈等等。透过人际关系，还能认识到人生的另一半。当确立了双方的关系后，你们可以互相表白、求婚，能邀请不同的朋友来观礼，步入人生的另一个阶段，结婚生小孩，从零开始培育下一代。而除了自己创建的角色外，还可以随时附身到其他 Source 的身上，体验不同的人生。而 Source 也会因为车祸、触电等的意外死亡，当中的业力系统会让坏人死掉后变成鬼魂，逗留在人间，只能透过清理业力恢复到良好，才会获得轮回转世的机会。而相信一些玩家都会担心电脑上配置的问题，我这边是能跑到官方建议的最高配置 CPU i9 16GB 的4080 Super 显示卡， 64GB 的记忆体，好 4K 144fps 以上的给大家参考。而游戏是默认中画质，可开了光追，选择的是道远地图。刚开始进入游戏是有点小卡顿，后来在关掉光追的情况下 FPS 长期稳定在80左右。而英帅的游戏总监在展示会上也公开了游戏未来的发展路线图，他表示了英帅目前还没完全完成的，还有很多可以改进和扩展的地方。他们希望通过抢先体验，让更多的玩家加入，帮助这一款游戏变得更好。而考虑到游戏的内容和规模，他们把抢先体验的价格定为了39.99美元。在游戏正式上市之前，所有的 DLC 和更新都会是免费的，还顺道揭晓了游戏未来的更新计划。首先是在5月，他们计划会释出部分的模组工具包，让有兴趣的玩家可以自己编辑模组。同时还会加入角色运动后对身体带来的影响功能，比如是健身以后角色的体重会下降，以及加入一些游戏类的作弊码。在8月，游戏会新增死亡后变成幽灵的玩法，还有游泳池可 AI 建造的功能，以及自由职业者的工作内容。而所谓的自由职业者，应该是会把现有的写作、可创作等等都变成职业，例如是可以当 YouTuber 剪辑影片，或是通过写作的技能成为作家等等。而特别值得一提的是，8月8号会是国际的猫咪日，
他们呢会推出一个以猫咪为主题的岛屿。我也想在游戏里养猫咪啊，拜托快点推出养宠物的功能吧。之后呢，每3个月会有一次大的更新，增加新的家具，强化家庭功能，推出新的衣服、可装饰品或是系统优化等等。如果这篇有帮到你的话，请帮忙按个订阅和赞好，你们的支持呢是我最大的动力。那这次的影片先来到这里，想要知道更多的话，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小柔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